2018为何而来？花海骑行建宁第三届自行车公开赛今天开赛，来自各地的自行车爱好者在千亩连田花海中进行了激烈的角逐。上午9点，比赛正式开始。首先进行的是公路车男子公开赛，经过建宁古城前往高峰花海折返，让自行车骑行爱好者在享受骑行乐趣的同时，饱览花海梯田美景。沿途的赛道也非常的美丽，非常适合于自行车这项运动的开展。本次赛事首次设立了公路车男子公开赛、机油组和亲子平衡车组，大大增强了赛事的观赏性、趣味性，增进了体育与旅游的结合。从杭州昨天过来，蛮不错的，就是骑到那个荷花景区，围着那个荷花上山，然后再下来，值得大家一来。不仅把这个比赛当作一场比赛，也把它作为一种来建立一种旅游体验狂欢的一种感受。建宁被称为中国建联之乡，近年来当地深入挖掘旅游资源，大力发展观光农业和体育旅游，让传统农业能接二连三推动乡村产业振兴。全县平均每年吸引游客20多万人次，为农民增收6000万元。